沈阳是一个久负盛名的历史文化古城。潼河过境啊，让沈阳实现了山水双全，消费水平适中，使人民的幸福指数飙升啊。有一句话叫“一刻钟便民生活圈”的实施，让沈阳的生活更便捷啊。欢迎大家来到沈阳千丽酒店。 创造幸福美好的生活是需要一些个人能力的。今天我们准备了4套 cos， 今天我们是个人战，也就是说比积分的，谁的积分第1名，谁就可以决定大家穿哪一套的 cos。哦，第一个是东北的一个游戏，这个游戏呢是叫瞅哪儿，在裁判的指挥下，甩头的方向要跟他指的方向相反。然后呢，我们这次指挥的人呢。 特意为大家邀请到了一位沈阳交通非常经验的这个，非常交通指挥非常惊艳的一个保安厂的停车大哥哈，保安厂的停车大哥，左打轮，左打轮。哎，对对对，他就是这个，对，有请管志刚大哥哈。大哥好。哎呀，大哥非常正式。大家好，我叫管志刚，我是沈阳市一名停车场保安，我的日常工作就是保证停车场道路畅通，车辆安全。 欢迎大哥，好，欢迎大哥。每个人就10个题啊。好，杨迪啊，杨迪，给哥打个样。我来，行，管大哥，我先来。准备好了吗？准备好了，开始啊！瞅这儿，瞅这儿，瞅这儿。哎呀，抢！瞅这儿，第3个。瞅这儿，瞅这儿，瞅这儿。继续，瞅这儿，瞅这儿，瞅这儿。 哦，连续瞅这儿，瞅这儿，我人没来呢，等一下，大哥，等一下，人没来呢，来重新来啊，太快了，开始了啊！3、2、1，开始！瞅这儿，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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瞅这儿。哎呀，厉害呀！瞅这儿，瞅这儿，瞅这儿，瞅这儿。来第2位，宝哥，来吧，2个东北人玩。哎呦我的妈呀！啊对，管大哥，你得给出气质。3、2、1，瞅这儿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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呦，好强啊！哎呀，瞅这儿，瞅这儿，瞅这儿，哎呀，瞅这儿，哎呀，瞅这儿，哎呀。一样，对了4个啊。哎，地不少呢。来，我来挑战一下，我来挑战一下。 3、2、1，瞅这儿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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呀，一个，几个？3个。啊，我有我的规律，我的规律就是上下左右。我跟晨晨玩行吗？啊行，我慢啊，我慢一点。行。上，上，哎，这个对，上，被人猜透了的感觉怎么样啊？真聪明。脖子。杨来，瞅这儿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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呀，厉害呀！哎呀，杨厉害呀！瞅这儿。杨有一种落枕的感觉。啊，对，眼睛还得。杨瞅完以后脖子得回来吧？不是，瞅这儿，瞅这儿，瞅这儿。在一个地儿等着。哎，我错几个？你刚才错了4个，我还有机会吗？可以再来一次。再来一次。管大哥，我替你一把。行。来啊！你要头要回来啊，要不我一直拧我这边，不回来其实也没事儿，是吧？如果你不回来，你就得再过去点儿。倒数下，3、2、1，冲！杨是等着你指完以后，他再换地儿。那保安大哥来，玲姐最后一关啊。我是吗？对。咱俩站近点，你胳膊没那么长。对，太近了不行，瞅女神我就会嘚瑟了。哎呀，睡衣挺好看。来。什么事儿？咋了？大哥刚刚一声喘息是吗？我给大哥使眼色，大哥给我。大哥没必要啊，公正一点。瞅这儿，
瞅这儿，大哥也不瞅这儿，慢了，太温柔了，大哥，大哥使点劲儿，大哥，真是女神呐！瞅这儿，瞅这儿，照顾了，瞅这儿，照顾了，这女瞅这儿。谢谢大哥，真照顾你，多好。嗯，瞅这儿，辛苦保安大哥啊！谢谢大家来沈阳做客，哎，沈阳欢迎你们，哎，好，谢谢大哥。这次分最好的是程程，好，分最好。这是第一题啊，第一个游戏。我们第二个游戏跟我们今天节目的主题和 cos 息息相关，它的游戏叫谁最火眼金睛。我们会分成2队，一队进行表演，另外一队进行猜真假。如果你猜对了，就全队加分；猜错了，全队扣分。冬天，东北结冰的湖面是一套独特的北国风光，同时在冰上打呲溜滑也是沈阳人最欢乐的童年运动之一，要熟练地把握重心和保持平衡。接下来就请你们通过观察对方的肢体动作来判断哪一块是真正的冰。我想看宝哥先，宝哥的左脚。看我左脚先，上去待一会儿。现在踩上了吗？踩上了，踩上了。这么高一块冰和木头，哎，这个冰能站住吗？这个能啊，这个演的真好，宝哥。什么？宝哥说好热呀，热死我了。我觉得宝哥先 pass 吧，宝哥先 pass 吧，不太像。哇呀！咋的了？不知道。那再请迪哥来宝哥这一块上。什么意思啊？我这块不要了是吗？这2块不想看，就想看那一块。啊，你们就逮着这个了啊？怎么样？一只脚也是。行。哎，你发现他们上冰块都不服，都上冰块都不用扶吗？这个对。还不能玩呢。哎呦！哎，咱们脸整个都红了。哎，这个服了，这个有服这个动作了。他们不是动作。真没站稳，哎，这个服了，这个有服这个动作了。他们不是动作。真没站稳，迪哥上吧。我又是我。哎，但是杨迪这回上冰得换舞姿了啊！好，来，3、2、1，上！太大了！假了！这个冰是个斜面是吧？太滑了，这块太滑了。杨上吧。上哪块？最后一块。其实也想看洋洋哥怎么诠释一下中间的这块冰。他一会儿他要来回跳的。脚好歹上去吧。对。哎呀，脚未到，身儿先到。扶我下。不要！哇，这有经验，这有经验。怎么有老寒腿？快点猜！1号、2号上，这边是1，快点猜！快点！这个几号？
号？猜几号？这是什么？这是几号？1号。1号哈。1号跟3号之间其实有点犹豫，但确实好像1号。这个是1号。3号，这个是3号。2号啊，这个是。2号太滑了，站不住，那不是演的。是不是？很滑。好慢的多，好 Yes。好，恭喜大家，你们3位也是厉害。那恭喜杨洋队获得了优先选择 cos 的权利。大家闻一下杯子里的是什么？这酱油闻着就香，用它炒菜肯定好吃。真的，我觉得这应该不会是海天金标生抽吧？我刚那么一品，这个味儿哈，从小咱家就爱吃。来吧，我们上 cos。今天为大家准备了4套侦探团队的服装，这个是维护美好森林环境的动物侦探团队哈，还有刚正不阿包拯团队，然后寻找心中理想之地的唐人街探案团队，不放过任何一个坏人的外国侦探团队，你们选一个。黑猫警长，就想是黑猫警长，其他的暂时也没想。可以的。杨迪，我真的好想看你扮这个螳螂。今天是侦探团队啊，所以说大家要仔细观察今天每个人的细节。完了，哎呀，又来这一套，有坏人。那我们现在请大家换装吧。青春有滋有味，海天鲜香加倍。正在吃东西啊，正在吃。那沈阳有很多好吃的，太多了。烤油条、新式锅包肉、吃鸡架。问了也没理我，自己在那自说自话。杨洋说：“我以为铁锅炖都是大锅，原来还有小锅，可可爱爱，奇奇怪怪他。”我要开拖拉机。我们去搓泥儿。杨洋太想搓泥儿了。兔子警探，消除一切邪恶。你的这个帽子还挺好看的。我是白鸽侦探。宝哥，你是演一个反派吗？白猫警探啊？那你行，那你是男二呢？真的吗？哇，你这个太帅了！这帅呀，都帅呀！那个呢？我哪知道来是这个呀？不要这个，这是什么呀？这个是做后期好把我抠掉的那种。不要这个。我以为是那种非常时尚的喇叭裤。现在给人家搞的。太炸了！哎呀，黑猫警长来了！哎呀妈，这谁型？来吧，我们3个一个系列的。哎，警长，警长好，警长好。而且说实话，你看这样看我很廉价。大家今天那个都是扮成了漫画造型啊。黑猫警长太经典了，对，国漫的作品还是深入人心啊。那今天呢，我们春游家族来到沈阳录影，我们准备了很多礼物送给沈阳的人民。但是昨天晚上，我们的仓库被盗了啊！不用想了，迪哥，还用找吗？朋友们，被盗的肯定是我本来的服装，这事儿一定是临时的。我们这里面就你一个反派。我不是反派。
然后啊，所有礼物都不翼而飞。我们昨天查看了监控，确定是有一只耳偷了那个东西。一只耳？对，一只耳就藏在你们6个人之中。大家要通过观察把它找出来。如果你们能顺利抓到一只耳就为沈阳人民会做一些实事弥补错误。如果大家没有找到一只耳，就是大家替一只耳完成任务。好。 怎么样，我们都愿意。我们首先在出门之前呢，先给大家一只耳的线索，但是由于一只耳成功的完成了任务，所以说线索就取消了。什么任务啊？他完成什么任务了？不知道。我们今天给到沈阳最特色的美食，我们一起吃饭去吧。走啊！清泉有自有味，海天鲜香加倍。来走，哎。 欢迎登录视频合作平台爱奇艺、优酷、腾讯视频，观看更多精彩内容。眼睛大大的聪明，身边多。哎。 欢迎大家来到沈阳，那美食呢也是沈阳人幸福指数高的原因之一。来到东北，怎么能错过光凭香气就让人食指大动的东北菜呢？所谓一方水土养一方人，东北菜啊讲究吃得豪爽，吃得过瘾。正如东北人不拘泥于细节，又拥有博大包容性的爽快性格。哦耶！ 今天我们和海天酱油金标生抽一起给大家准备了丰盛美味的东北特色菜，但是大家需要用看图猜的形式考验对东北文化的了解。在20秒，你们可以答对11个答案，就可以吃到这道菜。如果你们没有完成，春游少年吃。好的，如果是大家答对1半以上，你们就会拿到一只耳的线索。那必须得拿到。 但是你们记住，你们中间是有卧底的，他可能不想让大家完成。我先说一下，我如果答错，可能是真笨啊。就是你答不答怎么样？你少动胳膊就。我纯笨，我先跟大家道个歉。你不要影响我们答题，你一动胳膊我们。顺序比如说从杨迪开始，就要接着龙龙说，然后到宝哥这里，然后再从杨洋转回来。 也就是说，你其中最旁边的人可以少答1道题，但其他每个人都要答2道题。顺序座位是对你们来说非常重要。哇，我做的好啊！一只耳好会选地方。要换吗？啊？那这个位置不太好哎。我不换。我可以换位置吗？哥，你这都得答2道啊！你是说你得想得很快，对啊。但是我可以帮你。准备啊，这是个测试题啊。来，从谁开始？你们决定。杨迪啊，请说出用海天酱油金标生抽做的菜。准备开始。第3鲜，酱油炒饭，蛋炒饭，酱油烤螳螂，酱油等会儿。谁？我老婆没回来，我以为去哪？来10秒了。生抽牛肉，生抽猪肉，生抽鸡肉，生抽羊肉。好嘛，生抽鱼，生抽虾，回锅肉。哎，这么快呀？还老多了呢。多简单呀！没想到吧？海天酱油金标生抽是我们的老朋友了，我们都特别的熟悉。炒菜吃啊，点蘸吃啊，都很香。是的。我跟你讲，这些菜不管是满汉全席还是大菜小菜家常菜，海天金标生抽都可以帮你来。炒菜香，炒菜香，炒菜就是香香香。要是咱们用海天金标生抽酱油做的东北菜，就是好吃。 我们首先有请到我们中国第1位获得世界烹饪大赛的金牌，成为辽菜烹艺技艺的非物质遗产传承人、顶级大师李春祥师傅。哇哦！李师傅先介绍第1道菜吧。哇，贴饼子还有，这个叫铁锅炖鱼。铁锅炖活鱼。 哎，里边呢有豆腐，有我们大伙房产的这个胖头鱼头，大伙房水库，旁边是玉米面做的饼子，所以这道菜呢也说用我们的海天金标生抽酱油更香，加我们地产的这个大酱，对，所以炖出以后这道菜是非常好吃。这道菜咱们一定要吃到啊，这个好吃啊！好，请说出东北的体育明星。体育明星确实有点难。3、2、1，开始。体育明星，举那个赵继伟，郭艾伦，啊，全是我的，韩德君，张镇麟，10、5、马龙，王一夫，马林，于姐，4、3、2、范志毅，武大庆，
范志毅是上海的。一只，原来你是一个仓鼠一只。我帮了他一个，帮了他一个，我自己曲库没了。那我们有请春游少年来享受这道。这我感谢王老师。是吧？感谢王老师，真的。我怎么越解释越像一只耳？你要不要换位置啊？把王苏龙换换。行，左右移一下呗。哦，这样吧，我跟螳螂换一下吧。你跟我换有啥用啊？你这不是最简单的吗？哎，我跟你换。谁跟谁？行。我觉得前面简单点。其实前面简单点挺好。请上下一道菜，是凉皮儿，五彩拉皮儿。啊，五彩拉皮儿。哦，拉皮。相传也是上百年了。对。这五彩啊，用我们各种各样的青菜来搭配的。另外，我们这拉皮儿一般都用绿豆来做成绿豆粉儿，然后用这个麻酱、海天的这个生抽。哎，这不错。哇，想吃这道菜，答题。好嘞，请回答东北籍的歌手和演员的名字。3、2、1，开始。那英，王苏龙，王苏龙不行，是有了。宋小宝，答对。当然。啊，演员也行是吧？吉娜不对。吉娜一口东北话，你说他会什么玩意儿？吉娜德国的。3、2、1。天哪，没想到我看错你了。I believe you forget. What's happened with you? 等会儿东北籍，孙红雷，烧饼那么多人，1C 完了，许脱不了嫌疑，但真不是我就是一下。我懂你这种感觉，我也是。不，你当然是真的。来，恭喜少年吃这个五彩拉皮儿。这拉皮儿最好吃的。让你吃。哎，这道菜里有蟑螂。我是螳螂，我不是蟑螂。OK。真的好像蟑螂。蟑螂是。好了，来下一道菜。这道呢是猪肉炖粉条。猪肉炖粉条呢是东北菜的代表之一。相传啊，满族人为了耐饥耐寒，把土豆做成粉条和肉炖在一起吃。流行开去呢，逐渐形成了当地名菜猪肉炖粉条。那粉条呢具有吸附性，搭配长时间炖煮的猪肉酸菜，爽口宜人。哎呀，好嘞，来吧，从宝哥开始啊，说出既能生吃又能熟吃的食物。开始。胡萝卜、青椒、牛肉、三文鱼、芹菜、莴笋叶、胡萝卜说过了。萝卜、 8、7，金枪鱼、大葱，大蒜。大葱不对。大葱怎么不对？大葱可以，怎么不对？我都吃过生大葱，梧桐，那是你不吃。但是你不吃葱怎么不算啊？人山东人就大葱。咱们山东很老吃葱了。不说了，直接拿菜。猪炖粉条给拿过来。说啥呀？说直接拿菜。山东吃。你快点，你们那大葱呢？你救我！来下一道菜，地三鲜啊！地三鲜。地三鲜这道菜其实在古代民间流传叫做立夏尝三鲜。而我们所熟知的地三鲜指的是新鲜时蔬。后来到了东北，地三鲜变成了土豆、茄子和辣椒。对，就特别好吃。不行了，这道题必须得对，听见没？行，那我这道题不使坏了。用4字成语来形容一下宝哥。宝哥开始。黑不溜秋，英俊潇洒，高大帅气，美丽大方，帅，帅不是4字成语。聪明绝顶，短小精悍。9、8、7、短小精干，不对，不是。4、3、短小精干。你来一个。
一只耳终于浮出水面了。我刚才看你这胡子就不对。你对得起你这身衣服？一只猫，你贴个胡子，对得起这身衣服吗？等一下，他说的短小精悍，我说短小精干，有问题吗？比现超更过分。来，再给我一次机会。来，那这个春游少年，恭喜你们吃了。杨洋哈，杨洋有点问题。我怎么是一只耳了？我就是真的没打上来姐。而且黑猫警长脸都很大，只有一只耳脸才这么小。一只猫贴个老鼠的胡子，有问题。刚才想的那个是帅气凛然，说成了帅帅帅帅。哎我的妈呀！后面3个字突然忘干净了。我万万没想到，杨洋长得一脸正气，也是个叛徒。我们再给杨洋一次机会吧。肯定是龙哥，龙哥这腮子怎样？你怎么老是甩过那角，被甩过那角？因为我确实干啥总像有点嫌疑。来，下一道菜。哇，酸菜炖粉条来了，各位朋友们！这道菜是酸菜炖排骨，酸菜是东北经典的家常菜。东北吧，入冬之前咱都会保存酸菜，买很多白菜，哎，腌酸菜，就放在家地窖啊。对，这个特别好吃。我不知道一只耳到底怎么想。这道菜我势在必得。是酸菜诱人还是排骨？酸菜必须哇！你嘴里都酸味都出来了。好吧，我觉得这道菜不必赘述，直接来吧。来吧，请说出东北的影视剧作品。影视作品？对，影视作品。这啥呀？影视作品在干嘛？东北一家人。答对，闯关东。那不写着的吗？哇！竟然打这个答案，一只耳。我真不知道，闯关东太难了，要不换道题吧？这样，这道题我们承认错了，你说。叶问。叶问。怎么的？而且苍蝇，你才是一只耳吧？叶问。叶问打的是沈阳拳啊！叶问的好像是香港的。一代宗。因为说来，给我整10个人，我打一打。我要挑战10个。你瞅啥？瞅你个屁！是吗？叶问。我倒知道好多。樱桃呢？我拍了好几个呢。悬崖之上，还有呢？夜幕下的哈尔滨。来，恭喜春游少年来吃的。春游少年那都放不下了。跟谁吃？你瞅啥？这样好不好？让那个春游少年玩游戏，我们捡漏。来，请上菜。哎呀，这个锅包肉，这应该说是相传300多年了。300多年了，锅包肉300多年。有女士菜。正清门的一位师傅，把这道菜传到今天，酸甜适口，这个外焦里甘香。它采用的原的食材呢是采用猪的后丘的一道底板肉。啊，就那块肉，哎，就那块肉，完了切成桃叶片，挂上挂浆。看这盘子里边有一点汁儿没？啊，这叫雨过天晴汁儿。雨过天晴汁儿。下过雨以后，哎，倒上汪一点水那个感觉。啊，所以这道菜呢吃起来百吃不厌，是我们东北的一道家喻户晓的名菜。来吧，直接我们争夺吧。最后一题如果赢了，那么。恭喜大家又能吃到菜，又可以拿到卧底的线索。如果输了，就拿不到卧底的线索，且吃不到菜。来吧，最后一题。哎，王总，你手机呢？我自己记个20秒的时，不要他记了。可以。来，从谁开始？不是，还是从宝哥好不好？说出民乐乐器的名字。二胡、唢呐、琵琶、古筝。开始。二胡、三弦、唢呐、琵琶。小提琴、笛子、小提琴不是，古筝、琵琶、琵琶说过了，古筝、笛子、10、9、8、7、箫说过了，长箫、短箫，东巴拉、大唢呐。已经时间到了，宝哥，玲姐咋样？你的计时？谁的手机？谁手机放我这儿了啊？我们现在是16秒啊。刚有点问题呢。那恭喜春游少年吃这个锅包肉啊！虽然他们可以吃，但是我其实心里很难受。
哎呀，怎么了？因为小提琴。这个答案太惊讶了。哎呀，没想到你朱时茂浓眉大眼的，竟然也出卖组织。小提琴，杨洋太过分了。主要是我还跟杨洋哥说完了，我说古筝，古筝，古筝，然后杨洋哥小提琴。杨洋一个学舞蹈的，不是，我今天就觉得你这胡子真是有点问题哦，故意贴得像耗子。说啥？给你交代的什么任务？没有，我真是没听清那个传统那2个字儿。我就说我只听见了乐器，然后他拿着一个那个图。录节目为什么不认真听？主要是杨洋哥的眼睛真的好无辜，我真的不相信，真的姐，真的姐，我也是相信他。相信我。这个计谋，醒！你看看他后面那绿色的，哎，醒！好前女报，醒！我不吃这一套，看着我的眼睛，相信我。我也有点。你的眼睛在这儿，看着我的眼睛。高不高兴？来吧，那就一只耳成功了是吧？一只耳成功了啊！一只耳太厉害了，恭喜呀，杨洋，真厉害呀！恭喜呀！哎，宝哥，厉害，我就怀疑。宝哥，你相不相信我？我相信你。怀疑我？宝哥，咱要这么说，以貌取人的话，你俩都有嫌疑啊。好，那大家就拿不到线索了啊！而且刚才一只耳完成他的隐藏任务也成功了。栏目组已经知道了你是一只耳的一个证据了。接下来告诉你第一个隐藏任务啊，待会儿大家会在群里面聊天，你只要发言10句以上，且每一句必须是疑问句。如果你是失败，我们就会给他一个你的线索。正在吃东西啊，正在吃。问了也没理我，自己在那自说自话。杨洋，搓澡，我说我们去搓泥儿。杨洋太想搓泥儿了。说话。没有一个人知道我是卧底的。给你庆祝一下吧。哎，不是。你二胡声，你那是。沈阳有非常多的免费的公园，供市民游览、休憩和锻炼身体啊，所以为沈阳的市民的高幸福指数保驾护航。今天我们就一起体验一下沈阳市民们寒冬都浇不灭的热闹生活。走，青春有滋有味，海天鲜香加倍。哎呀！那个人跟我撞衫了，我要拍一张，你快给他比个耶！我真的没想到，我今天扮成这样，还有人跟我撞衫。一只耳，看看谁回头了。忘了茬了啊！看看谁回头了，忘了这茬了，忘了这茬了，想起来，不管这个一只耳是谁，今天我都打心里佩服。大家好，今天呢，我们是来到了咱们沈阳的神水湾公园。但是大家可以看到，我们的身后啊，有很多这个可爱的市民，跟着我的步伐，我们一起来看一看他们在干什么。Let's go！ 走。
沈阳有大大小小大概100多个公园，我们沈阳的市内就有35个免费向市民开放的公园。对，所以说沈阳业余文化搞得特别好。Hello， 你好，你好。哎呀，我跟大家说，咱们沈阳的这个运动热情特别高涨。来，家族的朋友们跟我走。好。你好，贾玲。大姐好。哎呦，这个打得好。哎呀，哇，100个来回了。又满上。可以。宝哥差点给我一盘。宝哥哪一下是你打的？啊，打，挺好的。哎呀，真过瘾呐！我是业余运动健将，65岁组的19年乒联赛冠军，排你冠军。姓王啊，冠军。那你混双你们搭档吗？我们2个混双上个星期是全沈阳市公园的冠军。沈阳市公园杯大赛。哦，真厉害！来，来了，认真起来了。认真。真的，没劲儿，范儿洗的挺足。对面气场太强了，我来了，想想办法，你们吧。机会啊！喂，走着，哎，走你！好，哎呦，天哪！扣上就行。别吹了，没用。要！你这个是贾玲往后点。好，这样的，可以。太赖了。可以吧？好的。招你！哎呦，招你！漂亮！招你！最后一球。抽！好，继续。哎呀，真好。不错。谁跟杨洋打？换成来，我可以。啊，来。感觉杨洋哥有点厉害。哎呀，哇，可以。哎呀，有。哎呦，这个行，可以吧？可以。还行。走吧，下一个。谢谢。握手。兄弟，姓王。我有机会好好练。好好练。Hello。打得好，打得棒。哎呦，坚持住啊！哎，对，反手来，加旋转。哎呦，哇！这个太猛了！你看动作。哇，是不是不一样？这个厉害呀！好棒啊！我的天哪！真练！练！哎呀，大爷，您今年高寿？大爷74，女仙玩，高手。哎呀，还有呢，大爷，我服你！哎呀，大爷，才120多个动作啊，120多个呢？对，哎呀，那么多呢，厉害呀！大爷你可真棒啊！自行车真是哇，好，这练，这行啊！啊，这个你们行吗？哎呦，哇！有人还掉嘴！哎呀，这个不赖我啊，我的孩子。大爷是每天都在这个公园玩吗？啊，天天来，这到这健身人可多了啊！把身体养得倍儿棒的，远离医院，不给家属带来了困难。好，正能量！
好救援。哎，大爷，他来一个。哎呦，拿杆子冲。哇，这个好棒！刷手绢我专业，手绢。手绢。来，宝哥领我跳一下。到你的环节。3、2，这个呀，宝哥专业。这个东西什么？站着手绢啊。其实，在东北来讲是个心里美的东西。不管别人美不美，反正自己心里美。你脸上都美上来。哇，宝哥，完全融入啊！对呀，你看是哪个？对，走。哎，对，宝哥，走。今天有几个阿姨看你的，所以开心。对，你看，怎么玩都行。啊，对，快看这边毽子。啊，对，毽子我行。谢谢阿姨，谢谢阿姨。哎，毽子我行啊，咱们一起来，一起传，来围圈，来，互踢，互相踢啊，来吧。好，来了，走，漂亮。哎呦，还好有高手，哎，漂亮，不着急，走，漂亮。黑猫警长有一套，不会，有2把刷子。漂亮，喂，杨洋好厉害，深藏不露。玩也玩了，玩过以后呢，给大家准备了一顿丰盛的下午茶。好，然后现在随着我去咖啡厅，咱们进行下午茶时间。谢谢，真棒，谢谢，身体健康。好，谢谢。拜拜。大爷，哇，各种绝活啊！自行车，哇塞！大爷，绝活太多了，咱们不耽误大爷自己锻炼了啊！还有吗？大爷突然，这到底走是不走？你的其实这样很幽默，像周星驰电影。下。你听我说，这老爷子他真能耐呀，他可真能耐。74了，这身体素质杠杠的。哎呀，我64岁的时候能像你这样就厉害了。再见！完走一圈，拜拜。真的很好。东北人他善于表现，啊，他太搞笑了，东北人就搞笑呢。对。大家可以吃点小吃啊，尝一下这个是海鲜酱油金标生抽为大家准备的小吃。像我小时候，我们经常吃这个肉皮冻，父母也会做，自己也会做。然后呢，倒点酱油，你看啊。好吃。我也来一点。蘸了一点海天金标生抽，就是这个味道，很香。大家尝一下，蘸上以后好好吃。我先跟大家先说一个事情啊，因为我们的一只耳啊完成了他的隐藏任务，所以说他就发展了一名下线。啊，还能？怎么有这种事儿呢？越整越多了，不但没灭掉，还下崽儿了。不是下崽儿，是下线。下崽儿。下崽儿。我们将考验大家细致入微的观察力。我们准备了6个照片，分别是你们每一个人的身体部位。你们6个人要分别找到自己的部位，但是卧底一定会乱说。他乱找，就有可能是他自己的脚，他非说是别人的，是吧？下线，上线。好的，那我们现在发了啊，只有2次机会。如果2次你们都错了，那么卧底成功，那么你们将拿不到卧底的任何线索。这是一张脚丫子的照片。这是个高个儿，很修长，而且2脚趾特别长。这是脚吧？拳头。这是手指，这儿和好像我的呀。
这是什么呀？这个是一个人的下巴，这谁的下巴呀？这一看就是玲姐的。我给大家提供一个哦，我没有胡子，有，没刮干净吗？没有。这个是一个人刚刚咬过的一个那个馒头。你们这个太刁钻了，咬馒头这个。这是啥呀？来，最后一个啊，一个人的嘴。好，你们请自己找到自己的图片。好，这脚丫子不是我的，来，哎，这脚丫子我先说啊，我这脚丫子是我的。你怎么知道这脚丫子是你的？因为我2指头特别长，而且我是在地毯上拍的。这是我的脚，刚才谁认成是拳头了？啊，这是脚啊！我的脚，干嘛说这是拳头啊？你脚咋那样呢？走路好走不？好走。程程，这是我吗？这个？姐，我看看。不是，我这有个包。是我吗？因为我只咬了一是我是吗？那个手手给我呗，我手手有点像我。这个手？对，这手手我像宝哥的。对啊。你个下线！哎，迪哥，我能看看你的手吗？那个有点像我的手。对，因为汪苏泷，你知道汪苏泷拿着自己的手，我说一对比，因为他的指甲很长，这个很短。他还说是他的。对。哎，好像有点像我的。左手。它有个黑的，是不是？对，有黑。我这有痣，哎，看我。不在同一个位置。不是这个地儿，这不是你的。手一定是我，这儿能看出来。杨洋，看一下你的嘴。哎，嘴巴，杨洋的嘴巴，杨洋的嘴巴，不要，杨洋，因为这块有个痣，杨洋哥的。杨洋的嘴巴，不要故意拿错，不要。上线下线，我看这嘴唇明明像是宝哥的。哎，你看啊，我发现这嘴真是我的嘴，你看啊，它这有毛孔啊，放大的毛孔，你看很粗，看没看到？看这毛孔没？天哪，都像橘子皮了，这毛孔。我的放大就这样，咱赶紧先要一个看看，行不行？是你，是我，嘴是我，是你。宝哥拿着嘴，我对拿着手，这嘴一定是我了，我找到细节了。等会儿，那这个馒头是谁？馒头给我。我这个牙，你看有虎牙的棱，你看到没有？有虎牙的棱。可以，就这样。我最后一个建议啊，就是馒头给我，然后脚给哥，然后那嘴唇是杨洋。别，什么？别了，好大，这就是我的嘴了。你太明显了。汪苏泷肯定是。馒头 pass 了，然后脚给。现在在弄的。馒头有可能是我的，没关系，我们还有一次机会，现在来一次，来吧，就这样。你们都确定了哈？确定了。回答正确，吴桐。恭喜大家，来那个上柠檬汁儿。你看，我盯死了吧他们俩。谁俩？黑白双煞，盯死你。我的下线。不会吧？第一轮杨洋的卧底任务是换座，成功了。是，我们俩要一起。下巴是我的。这是杨洋的下，杨洋的下巴。这有可能是我的吧？这是你的下。我看旁边有个痘痘。不是，我看一下。这是什么东西？啊，就你，拿着，拿好。找我弟弟，踩汪苏泷，我们复合。他俩是吧？下线，完了，龙被发展下线了。你太明显了。汪苏泷肯定是。pass 了，然后脚给。现在在弄呢。敬一只耳，汪苏泷。敬汪一耳。你们不用喝，你们赢了。气死！你们好愚蠢呐！汪耳，现在2个一只耳的笑看你们的愚蠢。我们答对了几个？你们这6个人里只对了2个。
我100%哎呀，对了。那这个下巴不是我啊。我对了，我100%对了。我也100%对了，真的。我这张甚至是今天早上在我那个饭桌上照的，真的，这是我。哎，绝对是我的脚。只对了2个，范丞丞。你看我的脚，是不是我的脚？是，就是你的脚。那你嘴不是你吧？哎呀，弟弟呀，你看呐，这谁？这是别人嘴。哎呀，下一个太明显了，不是你的嘴了，弟弟，是你的嘴，是你。你看他现在开始在这演。宝哥，这不是你的嘴，交出来。拿出来，宝哥。吓人呐！我不玩了，你妈！吓人呐！宝哥，我们都看到那张黑板照片的原图了，那么白的一个皮肤，不是你。太吓人了！怎么还有人看见都不会？哥太委屈了，我。It's me. 你听我说。It's my mouth. Believe me, okay? No, he's 没有出现。I'm 看那个。包总，你终于清白了，有一个嫌疑比你更重的人出现了。仔细看，包总，你把你的脚收下，好吧？等一会儿，妹妹，等会儿，嘴还给人。等我再看一看。他这块有这个玩意儿哈。是。妹妹，你的嘴，我的脚。不要这张嘴了。要，是你的，妹妹，是你的，这是我的脚。这个下巴得找人了。我还在琢磨这嘴呢，妹妹。哦，杨迪，是你的，你的，还在抢我的嘴。是妹妹，是妹妹嘴，是妹妹下边词是。宝哥，你是一只耳。哥真不是，哥真不是。宝哥，你就是一只耳。你把我们整惨了，宝哥。你是一只耳。我都快被你活活气死了。对，哥对不起你们了，哥错了，但是我真不是一只。那你就是夏天。我是一只脚。哥，给你掰扯的好累啊！对不起，各位兄弟，对不起，哥，真对不起。哎呦，别，我今天有点执拗了，就执拗了，对。来，馒头和这个下巴。下巴。这下巴会不会是我呀？我觉得下巴是汪苏泷的。我觉得馒头是我的。行，那就反着来，他越要什么越不给。对，下巴是汪苏泷的。下巴是汪苏泷的。好。你们确定吗？确定。如果这轮赢了，就是大家赢了；如果这轮输了，就一只耳赢了啊，就不给大家一只耳的线索了。把馒头给我一下吧。不改了。那我们公布一下，你们的答案是。错误的。哎呦我，你们知道哪2个错了吗？我跟杨洋。对，开心了吗？我刚才就是觉得那个馒头是我的。成功了，你看，这太明显了啊！我想问一下杨洋，刚才是不是提前庆祝了呀？不是好人成功了吗？没有，输了。我不救。What are you doing？ 你是想站起来跟干嘛呀？亮了，成功啊！他俩没看没动呢，就又收回来了。你给谁庆祝呢？杨洋，承认了吧？给谁庆祝呢？你已经成功了。他现在一个下线，汪苏泷呗。必须的。我刚才最后的时候我说让我拿这个，你不坚持。好了，可以了。2位，杨洋都已经在庆祝了。汪苏泷，你戏真不错，没考虑进军那个当演员吗？来，大家把柠檬先干了哈。杨洋就别喝了，杨洋。你都胜利了，成功！为了胜利干杯！来，恭喜杨洋！恭喜杨洋！恭喜贺喜！厉害！恭喜汪苏泷！同喜！你们现在可以每个人猜测一下，谁有可能是一只耳以及他的下线。杨洋呗。哥，你怀疑一下谁吗？我怀疑谁有啥用啊？怎么是抵抗了吗？你看你们赢了。
刚还庆祝呢，还对呀，没有，那不是庆祝，那是什么？那是什么？你解释解释。你说一说。因为我刚才确实有点困了，然后我那个没。我们一般困了都插自己大腿里子。困了怎么还这样呢？节目上。因为我没跟迪迪玩过游戏。别叫的那么亲热。我也不知道他之前就是他有没有什么扮演什么卧底啊，就是他那个掩饰的那个成分什么的，而且他那个手其实特别好辨认，就是他其实很好隐藏自己，如果是的话。说得好，但是我怀疑。哎，你怀疑？下线，你说两句。下线。下线。我真的因为我很不擅长玩这种游戏，我所有玩的这种游戏都会怀疑我，因为我这人不知道为什么就是，咱俩一样，老遭怀疑。对，老遭怀疑。但是我这一次就是杨洋，我觉得很确定了，然后我也比较相信这个东西就是他们要完成一个任务，并且刚才在迪哥跟小宝哥演示的时候也做了一个这个，然后他们就完成任务，所以我基本上是锁定这2个人了。而且我们这个团体有2个乱民，叫乱民，就是没有任何线索，但是就是乱猜，就是那个玲姐跟程程。我们俩是乱名，你连名都没有，下线。给个。没事，无所谓吧，谁反正是好身份就行。这个分析有道理，我怀疑他们俩。好的，来，因为刚才一只耳和下线又完成了隐藏任务，你们2个接下来的卧底任务是在镜头面前击掌3次。好，天哪！好，可以，太冤枉了。所以在这一轮结束之后，他们可以再发展一位下线。我们由七猫额外送给大家一个线索，在七猫必读榜排名第7的小说里，七猫必读榜第7名登阙之，他负手走来，嘴角带着笑意，眼里好似藏着漫天星火，一见难忘的面孔，周身又带着几分不羁。是周深。我觉得是杨洋，要么就是汪苏泷。为什么呢？因为你们俩长了一个笑脸。我们呢？哭脸。他这个是形容一个人的外貌特征，这个人好像藏着漫天星火、一见难忘的面孔。七猫必读榜上的登阙之，听说可好看了。按辈分，这个人是女主角的4叔，这书一定说的是宝哥。哎呀，天天都听玲姐说这个啊，我已经记下了。七猫免费小说 APP 不光免费，还正版，免费看书100年，是不是？对，你要是不知道要看什么小说，咱们就上七猫必读榜，一定有你喜欢的。好嘞，首先我们先恭喜这个一只耳哈，还是胜利了。你不是恭喜，我都佩服到5体投地呀。那刚刚大家都跟热情的东北大哥大姐们体现了这个热火朝天的烟火气生活，幸福感满满。大家都不知道，小时候我特别喜欢缠着我妈带我去公园，现在小朋友应该不会了，是吧？现在小孩吧特别喜欢办生日派对，听说呢还有小熊猫免费上门跳舞，特别的欢乐。下次有小朋友过生日，一定要推荐熊猫不走蛋糕，一个超有仪式感、超会搞气氛的蛋糕品牌。那必须的，熊猫不走蛋糕，让生日更快乐。确实。那接下来我们先去温泉度假酒店。耶，温泉走吧，温泉了，走喽！春游家族啥都不同。温泉了，走喽！别首歌呀，哥，你肯定是好人啊！对，迪哥也是。你就不要在这儿给人那个好身份了，行吗？下线。哈哈哈，这词儿用的。哎呀，路程太远了，把灯关一下吧，师傅。睡会儿呗。怎么了？睡了怕我们说你坏话是吗？睡的时候用一只耳听着呗。下线的别发展我啊！我求求你了。发展我吧，我现在想捉弄他们。还借势说这些，刚刚明明就是被我们识破了。想好找谁了吗？肯定是你啊，杨姐。我不管下一趴有没有你是不是下线，你都是，你没有任何的余地。哇哦，哇哦！我只想跟杨洋道歉。为啥？不是，因为他已经暴露了，你知道吗？我没想到我那天会暴露。这是对不起，就是哎呀。那你这没啥，你不用对不起。我有好几次看杨洋看我的眼神都是，姐，你不要我。
你有没有看过我把你的眼神反弹？有，就是你看我，你知道吗？我那时候看姐姐就是现在管不了你了，对，保自己有你，一边去。哎，你当时跟我击掌的时候，是不是因为你以为要赢？对，我是正准备，因为我还记得还要击掌啥的，我就正准备说，哎，好可爱，还好杨迪误会了，你知道吗？其实杨洋是过来跟我击掌，我是这样。然后结果一看我傻了，要跟他避嫌，他马上耶。我看见了，而且杨洋也经不起拷问，3问2问，哎呀，我不是啊，杨洋一个学舞蹈的，是不是？我真是没听清那个传统那2个字儿，就是也没有底气。你们可以发展第2位下线了，你们觉得发展谁？我就对，其实我也觉得。想怎么搞这一把？2位一只耳，你是不是被发展？如果这个一只耳发展我真傻，说实话，发展我全是票。那如果他逆向思维呢？你这一期终于有身份了。我等他等了很久，他却一直没有来找我，真的。我们来看一下这一期的一只耳是。他的3-2下线是，好烦。一只耳已经发展了第2位下线。杨迪老师，谁第一个踩我，谁就有问题。没关系，你可以怀疑我。大家注意观察这一轮哈。所以现在就是你们3个平民必须得完整的推出3个一只耳以及它的下线，太难了。好，今天我们所在的地方就是这个温泉度假酒店，所以大家今天来到了东北温泉酒店，那么我们也可以跟玩水有关进行一个游戏。好，来啊，这个游戏规则1v1车轮战，就首先我们2个人站在这儿，我们会给口令，大家要执行我们的口令，比如蹲下、起立。当我们说到泼水的时候，2个人就可以抢这个，谁抢到了或对方获胜，赢的那个人，我们就把这2个下线的最直接的线索给到那个人。所以，如果你们自己是下线，你们可以修改，你可以骗大家；如果你不是下线，你可以念给大家。我天哪！来，你们谁先出战？来吧，一只耳，来吧，一只耳，先玩一下吧。你带领你的2个下属，你们先玩。对，必有一伤。长官，不好意思了。你怎么敢泼你的上司啊？哎呀，为了任务嘛。一个下线。其实我觉得我们俩都是好人。可能吗？好人自己心里明白。你居然帮他搞。一只耳要想保护队友，你也要赢。因为保护队友，你对着他说，你可以再直接一点。他对着汪思龙，你想保护队友，你也要赢。在沈阳，没有人能赢过我。好，哎呦，在整个中国都是。话起这么大哈，来吧，一只耳。你中国玩这个的也不多。就我们6个，就我们6个。听好口令，蹲下。哎呀，他这每一个都在准备啊。起立。好，劈叉。劈叉。劈叉不会呀。哇。好，比心。泼水，泼水，泼水。恭喜汪苏泷，没想到比完心就泼水，你们俩都抢到，你没着急泼，他泼了。哎，我还是其实我还有点善良。这是上级对下级的，就是我拿到那一刻，我觉得你还是觉得对不起他，就是你也没这个工作了。通知你，你被开除了。赢了比赛，输了工作。
来，下一组上谁？我跟宝哥吧，好不好？行。一会儿我一定要掐那一嘴儿。哥，这盆水将会把你的发型弄乱。好呀。来，准备。来，往前一步，往后一步。姐，你看一下距离。我没有一步吗？绕场1周。好恐怖。好恐怖啊！比心，泼水，泼水，泼水。我操！妹妹，我怎么洒自己身上了呢？你怎么弄的呀？我给你1周。这不顺势就过来了？哥，都在你身上，一点都没浪费呀，我感觉。我抓到盆了以后就这样周了一下。我也没泼呀，你。来，那程程、杨迪。范丞丞，待会儿你从这儿到这儿湿透。本来我想单手赢你，但你既然这样说了，那我就滴水不沾离开这。好，准备。啊，他俩自己玩上了。好，请开始反手摸肚脐。好嘛，好嘛，公园的2个老大爷。摸不着，摸不着。生气。心中窃喜，捂嘴笑。闭眼享受。别享受，孩子。泼水。泼水。闭眼享受，杨迪。别享受。程程单手泼他。他们一个耳光。你刚刚不是打了我一耳巴掌吗？怎么是？你们3位上哪2位？我跟程程吧。肯定他俩了。要为一只耳战斗。谁要为？你要为一只耳战斗？我没有，刚刚那个水耳光。下一个水耳光打的就是你们一只耳这个团伙。哎呦，虽然你赢得了杨迪，但是你赢不了王舒尔。俯卧撑。青蛙跳。我得离近点。这波比跳了都。男有力的，哪有力？哪有力？霸道总裁的表情。耍帅的表情。速龙扔出去全是2，什么？哇，好肤浅！中奖！哇！看这是什么动作？斗舞。泼水！泼水！哇！谁泼谁了？他们俩喷我了，好像。哎，泼水！哇！泼水！龙龙被泼了。下一位，来吧。为什么要让我面对范丞丞 ？Nobody，现在已经目中无人了。好可怕，范丞丞，你敢打我了？你没想到我在这个团队是这种担当。那2个下线的线索就在最后一个人的身上。真敬你是一名武将啊，以后要用这里生存。哎呦！好，准备啊，最后一局，终极决胜。向前一步。Super Idol 的笑。这就走了，以后就在沈阳的公园。学会了。退后3步。
天哪！握手。你干你干。做鬼脸。害不害怕？这问题。好可怕，他的水儿。握手。呀，好吓人。压迫感有一种哈。做鬼脸。喝水。真是没抢到。这只线索还有投票呢。来，那我把这线索给到姐啊。这是一个终极线索。我要把线索。你可以选择是否告诉他们。好吧，来吧。是这样的，你们线索就4个字，叫沐浴之王。这个名字好。沐浴，3点水是不是？哦，你今天南迪，你今天一直要搓泥儿。哦，对，你肯定定了。沐浴之王，这个我们南方人，对，我觉得首先把南方人肯定要排除的吧。汪苏泷，之王3点水加个王人金汪。我了，但我汪2头汪，所有名字里有带3点水的都有嫌疑。没有我。范丞丞、汪苏泷。不可能是我，但也不是我，不是我。我们仨平民，有没有敢不敢勇敢站起来？仨平民。3、2、1，平民站起来。哎呦我，真敢站！真敢站！杨放弃了。好，平民站起来，这你都不挣扎了吗？对呀，我是要站的，站晚了。这平民，你站晚了，太晚了。你这样，杨洋，你说一下你的2个左膀右臂是谁？然后我们分析你的心理。杨迪。杨迪，我知道你是魏魏。然后呢？还有呢？是我。龙龙。啥意思啊？龙龙点的。行，咱们仨，我俩一真一假。对，如果他聪明，肯定是一真一假，但是我们2个人肯定有真的，我是假的。汪字都出来了，反间计，还有一个在你们那儿。啥？你都不敢相信，刚刚我看到了什么？你的亲弟弟在后面指了你的头，但就是你。好，你说。你笑什么姐？就是你。别看我好不好？范丞丞，我只是不想骗你。但该说不说啊，姐。哼，我也怀疑你。空闲看会儿书，7毛免费读。这期就来为大家推荐。不知道看什么小说呢？就是要7毛必读榜，只想大家推荐我最近爱看的种田文《龙王的山村田园生活》，在7毛必读榜上排名第5。主角的田园生活逍遥自在，看得我羡慕极了。好，每个人3票。说一下你们的分析。宝哥先吧，宝哥先。只要你不做，我们就赢了。不错，我投他们仨：杨洋、玲妹妹还有龙龙。好，来龙龙。好，程程，我现在只要争取一下你啊。杨洋刚才供出了2个，就是他同伙，这个是很大的一个点。他供出一个我，一个是迪哥，对吧？所以我们2个，如果他很聪明的话，那这2个之中至少有1个，他不可能指出2个好人嘛。好，你没在听我说话，但没关系。最大的 bug 发生在哪儿？就是那套我们一起吃菜的那个题里面。但是我那道题，我每道题我都飞快，并且我有没有帮你们想到题？你们自己想想。我帮玲姐想了好几道，下线都没有。我左边右边的都是没有。没下线。好混呐，我脑袋好混呐。我唯一。宝哥别混，就是他。我。
随便你吧。那也不是我，你回去自己看播出吧。还有什么要辩驳的？一群人气死我了。好，龙龙头，龙龙双阳加1零。好。玲姐，就我，自爆了。杨迪。什么？自爆？你自爆，别拉我下水行吗？啊，杨迪真的是高端呐，玩法高端，真的。你是一直下线吗？我不是，我是第3轮的下线。啊，第3轮啊。程程看你了，程程看你了，你在我心中一直是个智慧少年。你捧杀就是捧杀，智慧少年不是弟。杨洋哥肯定没跑啊。但是龙龙，哎呀，龙龙。但玲姐这样我有点动。玲姐，你这个玩法真高端呐！高端啥呀？好吧，那就是龙龙啊，不错。你这没有，就是第6感直觉。龙龙、玲姐还有杨迪。哎，杨哥，开玩笑，吓我一跳，吓你一跳。来吧，迪哥，龙龙非常明显，尤其是那个脚的那个照片立不住。来，一只耳到你总结发言，总结一下今天当卧底的心情吧。我是一只耳。他期待这句话好久了，老享受了。其实一只耳的形象非常猥琐，你不需要这么帅。我是一只耳。我是一只耳，对不对？我是一只耳。我投杨洋，投玲姐，投那票高的人。范丞丞，你还有一票，最后还被踩一脚。揭晓时刻。好，这样验证啊，这个是一只耳测试仪，我们可以2组合，走3次，只要中间有一只耳或它的下线，这个就会响。来，谁先走？程程跟宝哥先出去，剩下我们4个人来。坐着，我们坐着。走，宝哥。对。哎，响啊！好，那我觉得这样，现在我们还剩4个人嘛，他不算。我们3个人有2种走法，对吧？我们3个怎么走都会响啊。对啊。那我跟杨迪哥先走好不好？我俩走，我们俩走，我俩走。你俩不响，也不会响，你俩不响就是了，不会响，那就插门了，那就插门了。对呀，这就结束了呀。那麻烦老师，那个程程帮我给个特写，行吗？我俩不响，程程的表情给个俩，如果不响，评比胜利，准备3、2、1，我们就直接走，不会，绝对不会响。投就投完了。哥，对不起。我们就直接走，不会，绝对不会响。哥，对不起，哥，对不起，哥，没事。我的鸡皮疙瘩都起来了。对不起。眼睛的歌像红绫，笑出闪电般的心，我太难受了。像天线，听着一切合一的声音。龙龙，你为什么不自证一下清白？我一直在说啊。可那会儿我都觉得你眼神，我多清澈，我眼神就是清澈。一只耳，我们一只耳，走。你们觉得发展谁？我觉得杨迪。对，其实我也是，我想看杨迪dirty 呀，想让他左右逢源，但是又手足无措。杨迪等会儿脸都绿了。Hello， 我就知道我的下线。还有一位下线，你猜？汪苏泷，是不是？杨迪，你早就是了是吗？早就是了是吗？对不起了，弟弟。快！
们真的好对不起王总。抛开节目这个事儿，我真想哭，真的真想哭，对人。哎，早该找我。你等着最后揭晓答案的时候，范丞丞的感受真的。程程有可能会有点那啥。程程一定哭。这是那2个人的共同的词汇。你可以选择是否告诉他们，或者是否修改告诉他们。我要把线索改成沐浴之王。这样，我给你们讲一下我整个这个心路历程，好不好？我知道你们所有人都不会怀疑我，但是我怕他最后受伤哭，你知道不？别说了，马上可以关机的时候就烦人，你知道不？宝哥是这样的。我跟范丞丞，我们俩第1季玩这个的时候有个小约定哦，姐，我就怀疑你，我肯定不是范丞丞，如果我是，我会相信我会告诉你，这里所有人我都会骗，就不会骗你。我们俩这一季和下一季乃至很多季，轻易我们不要问对方，问对方不欺骗。我不是因为你的话，我跟你说，我藏到最后，真的。我还在那里自作聪明。我投杨迪。很遗憾啊，一只耳成功隐藏啊。今天啊，大家只认失败。相信大家都感觉到了沈阳的小幸福啊！今天大家体会了地道的美食，体会了东北人民的热情哈。大家这几天在沈阳度过了非常快乐的时光，我们就一起去给沈阳人民表达我们对他们的心意吧。那现在我们就可以好好的享受一下这里的温泉。东北人的乐观一部分来源于他们有很多放松解压的方式来应对生活中的烦恼。他们经常一家老小或者约上3、5好友泡泡温泉聊聊天，在其乐融融的氛围中得到身心超好，我觉得泡温泉所以沈阳人的幸福指数很高，很高很高。对，所以我们大家一起体验我们的沈阳的温泉吧。好，春游家族啥都不图。温泉，哇哦！哇，这里好。一哥，你昨晚睡得好吗？还行吧，但是我睡觉之前有仪式感，得看会儿书，然后泡个澡，然后这样才睡得比较踏实。这么有仪式感啊！我给你推荐一个床垫呗。好啊，什么床垫？喜临门的床垫，特别舒服。行，真的，你试试。不用推荐，你直接送我一个就最好。我送你每个人一个。哎，好嘞。哇，在这儿泡好爽。太好。啊，你下来啊？烫吗？还行。烫吗？还可以。哇，有点烫哦。还行，我习惯了，我天天泡。哇，好舒服。哇，好舒服了，快来，朋友们，超级爽。天哪，预热。东北话舒服的意思。咸锅鱼好不好？超级爽，舒服。就沈阳的国际文化是什么呢？平时啊，工作也忙，生活节奏也快，很多人呢都3、5成群的来这种特别好的这个休闲的娱乐的地儿，能玩最好的游戏，一家老小都可以来。对，还洗到最好的温泉，还能吃到最好的好吃的，还能住到最好的住宿。所以说，这个洗浴文化在沈阳来讲，还是挺在乎的。大家可以好好的享受沈阳的温泉文化了。我们也给玲姐单独准备了房间，大家都好好享受。我们下一站见。欢迎登录视频合作平台爱奇艺、优酷、腾讯视频，观看更多精彩内容。我们去了沈阳公园，看到了我们大爷大妈的各种各样的热情和活力。现在呢，我们春游家族给大爷大妈们准备了更多的运动器材，希望大爷大妈身体健康。这里呢有送给张宗玉烈士长的3个小礼物。知道您每次呢因为照顾别人没有办法及时的吃上一份热乎的饭，所以就给您准备了一个这样的自动加热的饭盒、暖水壶和一个暖水袋，当做一份小小的心意吧，送给您。因为我知道东北那边的红肠特别有名，我就要送一个我们四川的腊肠，跟他们抗衡一下。我为什么要跑这跟人家比赛？那当然，我还准备了一个，也是我们四川这边非常有名的，叫做腊卤兔头，非常鲜嫩的啊。这就是我给沈阳的朋友准备的2大箱我们四川的特产。沈
沈阳的天儿呢也比较冷，公交司机他们也挺辛苦，经常回家吃不着热乎饭，这顿饺子就给他们包，给他们送点爱心。尊敬的张宗玉列车长，您好呀，这里有一封信要送给您。很高兴在沈阳遇见您，12次列车的精神深深地感染了我。寒来暑往，您将暖意送给了每一位乘客。再次向您及全体铁路工作人员致敬。这个都是送给你们的哦。希望沈阳的大爷大妈们能够带领更多的人参与到你们的这种全民运动里面来。Hello， 老舅啊，这吧，因为我现在在上海，然后我可能回不去了，但是我联系了一下宝哥在沈阳呢，所以就得麻烦宝哥跟老舅。可以。行，那就麻烦老舅了啊。Hello，包的饺子我包的。谢谢，非常感谢。这是汪苏泷的舅舅给你们做的牛肉汤，趁有时间吃点。好嘞。那把这个汤，这是汤吗？非常感谢你们在百忙之中为了我们一线的家属员。哎呀，没事，我们应该这么做，热情似火的东北之旅就要结束了，很开心能在这个冬天和龙龙一起带着好朋友们感受来自我们家乡的温暖。我们也希望尽自己的绵薄之力，将青春环游记的温暖回馈给家乡的父母乡亲。老师你好，这是贾玲老师送给大家的礼物。来，大家好，你们瞧。无论是勤劳奉献的公交司机，还是活力四射的普通市民，还是英雄铁路精神的不断传承，都在诠释着沈阳这座城市发展的日新月异。蓝天白云万里行，风吹稻花香两岸。希望我们的家乡能够继续乘着青春的特快列车，驶向美好发展的新篇章。希望你们乘坐着12次列车再次来到沈阳。青春环游记，沈阳欢迎您！青春环游记，沈阳欢迎您！耶！很高兴今天大家来到玲姐的家乡，水利的湖北襄阳。第一次来襄阳。哇，谁呀？这件比赛服是08年奥运会的比赛服，太有意义了。当天英雄的海参远在太空，就思念我们这襄阳游泳院。宇航员都爱吃。本期节目联合微博开启多种玩法，议题讨论、视频互动、即时活动的不定时派送。上微博参与节目讨论，与春游家族一起打卡美好生活。感谢蓝天官网、腾讯娱乐、新浪新闻、四季旅行、百度输入法、百度百科、腾讯看点、QQ 浏览器、猫眼娱乐、Zacker、中华万能力、微光 APP、独角兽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